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很喜欢玩游戏。有一次在联机遇到了一个声音甜美的小姐姐，两个人聊得很投机，还加了联系方式。聊了很久，感觉已经要擦出爱情的火花了，于是约了线下见面。见面之后才发现，本以为对方是萌妹子，结果是一个中年大叔。不过大叔人还是挺好的，甚至还请客吃饭。只是我这个朋友比较失望，本以为会发生一段浪漫的爱情故事，结果是找到了自己的忘年交。那么这位大叔是怎么做到萌妹变声的呢？秘密就是使用了一款超好用的 AI 变声器 iPhone Magic Mic。今天这期影片给大家演示如何使用，并且在 Discord 上进行变声。学会这些之后，你就可以恶搞自己的队友，或者说是变身成任何你想要成为的人。首先打开我在评论区的地址。iPhone 这个品牌，大家可能对它的资料救援工具比较熟悉，我频道之前也有出过相关的影片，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。Magic Mic 这款软体，官方介绍它是最佳即时变声器，并且搭载 AI 变声技术，内置了400种变声效果，以及提供800种免费音效素材。使用场景包括游戏变声、直播变声以及各种社群软体中变声。在下方提供了不同的系统版本，包括 Windows 和 Mac 系统，选择你设备支持的系统版本，然后点击免费试用就可以下载安装了。如果你是使用 VPN 下载的话，请保证打开全局模式，否则可能会出现地区无法使用的情况。安装好之后，打开这个软体，首先需要选择你正在使用的麦克风，然后选择耳机。选择好之后，根据屏幕右侧的指引，可以尝试说话。你好。如果觉得麦克风太敏感，可以打开这个降噪功能。尝试没有问题之后，点击继续。接下来是一个体验功能，我们选中上面的人物形象，然后开口说话，就可以变声了。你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操作非常简单易懂，点击全部完成就完成了基础设置和新手教学。进入主界面之后，有非常多的声音可以选择，但是我建议你首先关闭下方的听见自己的声音，这样你在体验变声的时候，耳机里面就只有变声之后的声音。接下来你可以查看整个声音库，上下滑动这个界面有非常多的声音可以选择，最上方的菜单栏也有各种分类，包括女生的声音、男生声音以及各种动漫人物的声音等等。可以先试用一下变女生的声音，随便选择一个，然后需要稍等一下，因为需要加载。加载完毕之后就可以讲话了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使用变声器和大家讲话，你觉得我的声音怎么样？再尝试另外一个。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今天天气很不错。这里还有男生的声音和动漫的声音，可以随便尝试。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如果你觉得哪个声音不错的话，可以点击这个收藏按钮，那这样下次在收藏的这个菜单下面就可以很快的找到它。除了声音库之外，还有一个非常丰富的音效库，这里可以选择各种各样的音效，以及非常经典的马里奥的音效效果。接下来可以试听一下。Let's go。如果现有的声音库不满足你的需求，还可以在声音工作室自制一个你独特的声音。这里也有很多选项可以使用，并且可以搭配着来。比如可以调节声音的低音、中音或高音，让你声音听起来更加低沉或者洪亮，或者添加一个颤音的效果，再或者模拟在山谷或剧院中不同空间的讲话效果，产生类似回音的那种感觉，全部都可以尝试一下。调整出来让自己满意的声音之后，点击保存声音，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最后再给大家介绍如何在 Discord 中使用变声器。其实在用户指南这里就有完整的介绍，如果有任何不清楚的地方，都可以在用户指南这里找到教程。其实操作起来非常简单，首先打开 Discord 这个软体，点击这里的设置，然后下滑找到语音这个设置项，在输入设置的下拉清单里找到 Magic Mic 的那个麦克风。我这里连接的是苹果的 AirPods， 但是好像直接选择这一个也是可以直接变声的。如果你的音讯听起来有一些问题，也可以尝试官方提供的设置内容进行设置。设置好了之后，我在这里直接打开一个语音频道来进行尝试，大家可以听一下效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很高兴认识大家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对这款软体感兴趣的话，请点击视频简介中的网址来进行下载试用。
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，也可以在评论区进行留言，我看到后也会及时回复大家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